呢，指挥官陈时中宣布未来不再天天出席疫情记者会，大家说他是不是准备要出来选了呢？国民党立委曾铭宗就说了，陈时中早就在选了啦，他应该把焦点放在疫情防疫，而不是当一个落跑市长。国会内容连线记者李佳瑜。各位观众大家早安，欢迎收看这个小时国会最新。这个小时我们邀请到立法委员曾铭宗。各位观众大家早，是委员早安。我们今天还是要有关于现在是不是防疫呢变成了一场选举，因为我们可以看到国内疫情稍微的趋缓，但是陈时中呢过去是天天主持记者会的人哦，但是确诊之后呢就休息了将近两周嘛，上周五的时候呢回来了，但这礼拜又不见了。庄仁祥说呢，现在只有重大的政策陈时中才会出现，而名嘴周玉蔻说呢，陈时中就是要选了，选台北。是，那现在呢周玉蔻他每次都有独家消息，所以这个可信度其实算是蛮高的，但是陈时中这个时间点去选举是不是有点奇怪？非常奇怪。其实现在虽然有缓和，但是还相对高点，因为死亡多100人左右，其实相对还相当严重，所以这个时候陈时中假设想去选举，我觉得全民要唾弃他，唾弃他。他现在想要选举啊，但是现在民进党内部呢，还有另外一个人也想选，就是前交通部长林佳龙。林佳龙他也拿出了自己做的民调，他说呢，这个民调呢，他是35%，陈时中是19%。但是我们想问是，为什么绿营呢，就是非常极力的推陈时中？我们知道是派系问题，但是为什么林佳龙一直得不到小英关爱的眼神？但是这又影响到民进党的什么？尤其是这个防疫的时候呢？陈时中的民调不断的在萨卡度的民调当中是一直是最后的，但是为什么这个时间点的民进党还是这么的袒护陈时中？基本上我们很清楚，民进党是派系治国，而且是涉及到派系的相关的势力的嚣张，他们一直推陈时中，他是鹰派，涉及到派系的嚣张，所以我觉得一定是陈时中，林佳龙得不到关爱。所以陈时中呢，这个时候的选举时程，因为委员您有讲过是7月15号之前，但是原本呢是5月底的时候6月初要提名，但是因为疫情的关系，现在陈时中面对的问题可能是7月初的时候会提名吗？尤其是现在啊，口罩之乱、防疫之乱、快筛之乱，什么都乱。但是现在民进党要提名陈时中，这个做法真的合适吗？民进党他不管你合不合适，他要做就要做。据了解，他的办公室、竞选办公室已经选好了。已经在装潢了，一定是陈时中，而且很快就会对外宣布。他现在不出来，就是已经在做相关的准备了。所以他现在真的是有可能在7月15号之前要选嘛？然后另外是想要讲到说呢，陈时中现在想要选举的心情，再加上呢，现在民进党呢推了很多的落跑人选，像是林志坚啊、沈惠宏啊等等的等人。但是当初呢，韩国瑜要选举的时候，是不是也被披上落跑市长？那现在是不是有点双标呢？双标、三标、四标，现在要选的，尤其是6都。几乎都是落跑一组，落跑一组。那面对这样的选举模式啊，民进党现在是把整个防疫战打成选举战了吗？尤其是陈时中现在还是在指挥官的这个角色，虽然他现在已经从神坛上给落下了，但是我们可以看到哦，他现在能够兼顾指挥官的角色，又加上选举北市长的候选人的角色吗？我觉得陈时中部长假设要选举，即刻赶快请辞，不要在位置上不做事，赶快下台，要选举就赶快落跑，赶快去吧。谢谢，谢谢委员，谢谢，感谢感谢。好，首先现在聊到有关于北市的选举，因为现在如果北市面对萨卡都的选战状况之下呢，如果是对上蒋万安、黄珊珊还有陈时中，陈时中的民调呢是在最后的，可以显现出呢陈时中的防疫呢是相当的不利，尤其是现在民众面对快筛之乱、口罩之乱还有很多之乱之后呢，民众真的看不下去了，因为防疫失利的关系，陈时中现在呢也不出现在记者会上了，只有重大的政策他才会出现。但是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就想问说，过去我们就一直在讲说，他会不会就是因为疫情的关系，会不会是因为确诊的关系，就顺势不参加记者会了？如今呢，现在真的好像做事真的要去选北市了。尤其是名嘴周玉蔻呢，他又说陈时中真的是要去选北市了。民党北市党部呢也认了是朝这个方向去。但是在这个时间点，陈时中要选北市，真的是引发了非常多的争议。尤其是绿营因为派系的关系，林佳龙得不到小英关爱的眼神，甚至拿出了这份民调，35%对上1.9%，他说在2个月前就已经超越陈时中了。但是呢，如今呢，民进党现在心有所属，应该还是就确定说是陈时中要参选。但是面对这个问题呢，民众只担心陈时中跟政府抛出的新台湾模式，现在变成了陈时中的选举模式。你要谢谢国际新闻，我们将镜头交给黄念主播。
水神雾化器，好，就是这一台，它24小时呢，在我们这个环境的摄影棚里头，基本上是随时的在做空气当中的清消。我们现在水神雾化器呢，也有像这样迷你的这么小台水神雾化器，请大家呢上快点购下单的时候呢，输入我的代码 CTI 588，会有折扣优惠。